欢迎回到胖妈 Lucy 生活频道的分享。今天的电影是《卡拉是条狗》，葛优的封神之作，讲述了中年男人的潦倒与无奈。这是一部03年上映的老片子了，看着是有关于狗子的电影，所以有点兴趣。看完发现其实主角是人，而狗狗卡拉则是这部戏的一条贯穿头尾的线索。对我都没那么热情，我这回家门一开，卡拉准那儿迎门。可天有不测风云，因北京城出现多起狗伤人的事件，北京市下文件禁止再养犬，非要养羊也得交5000块钱办狗证。这笔钱在当时的工薪阶层得3年的工资呀，这办法好是好，可是有了这狗证应该不会再咬人了吧。老百姓只掂量这事划不划算，拿得起钱的赶紧去办了证，拿不起钱的就拖着养。天黑以后，二狗的媳妇牵着狗出来遛狗，这人憋急了没事，狗憋急了可是要拆家的。电梯门开了，新规定贴在巨型的位置，禁止狗乘坐电梯，只好带着狗走楼梯。大家都是晚上出来遛狗，警车趁机出动，一时间飞弹打，警察抓到挨个查狗证，没有的就逮捕回去。粗中有细，疏而不漏，有证的就挂在自己脖上，随时接受检查。二狗媳妇上学那会儿可是跑步冠军，可依旧招架不住人多，在胡同里左拐右拐，依旧没有逃过法网。二狗媳妇气不过解释道：“从来不咬人，它通人性的，不咬人。这等咬了就晚了。这个畜生啊，毕竟是畜生，快点走，来快快。”二狗媳妇再三阻拦，甚至都动起了手。卡拉还是难逃进局子的命运。警察走时还劝他：“您那个，哎，不值那么多钱，不行就算。当然了，这还得看您，好吧？明天下午4点钟之前。”卡拉进去了，儿子最担心的是父亲，那狗可是他爸的命根子呀。次日早晨，加了一夜班的二哥才下班。今天厂里发工资，他揣好钱，登上自行车就往家赶。他身形消瘦，像被生活的重担压弯了腰。进门前，他为自己留了张100元大钞，剩下的全部上缴，然后就期盼着卡拉摇着尾巴朝他跑来，这才能彰显他一家之主的地位。可今天很反常，叫了几声都没见卡拉出来。最后得知卡拉被逮捕的消息后，二哥连饭都吃不下去了。他独自抽着烟，若有所思。过了一会儿，他起来小声说：“大不了给卡拉办个户口，媳妇就等着他这句话。家里没那么多闲钱，不够我自己出去借，要不就到他妈那儿拿。”可二狗是出了名的孝顺，更没张嘴找别人借过钱。这下可愁坏了二哥，他只能一个人躲在公厕发牢骚。狗你都看不住啊，你他妈笨啊你！你猪啊你！你不会跑啊你！跑啊！气死我你！发泄了一通，二哥想去救卡拉，可没有钱，他根本没勇气走进这个门。思来想去，他决定去找小丽。当初小丽的狗下了崽，他去要了一只，就是卡拉。两只狗简直一模一样，小丽给狗办了证，这不可以借他的狗证一用。说起两人的关系，也曾经暧昧过一段时间，那会儿小丽刚离婚，经常找二哥诉苦，一来二去关系就很不一般。可二哥妻管严，根本就没勇气再更进一步，小丽还是对二哥恋恋不忘。你走时再想事没事的过来坐坐，老不见挺想你的。嫂子好吗？好着呢，好着呢。哎，好。哎，你别给我弄丢了啊！我那可5000块钱买的呢。二哥拿着狗证来赎回卡拉，警察仔细对比了一下，发现不是那回事儿。照片上的狗耳朵是立着的，卡拉耳朵是耷了。对，它原来耳朵就是那样的，立着的。不知道怎么现在往下了，我还真没注意到这点。哎，好。梦。这下可好，狗和狗证都回不来了，损失太大。二哥想到家中的母老虎，还不如赶紧装哈巴狗把这事儿摆平。他笑脸说：“是我错了，真的我错了，错了，错了啊！哪儿错了？这不是有狗证吗？这不是，这你就没带多少，你买条烟抽啊，见笑了。但是真的是。”还知道你姓什么吗？拿，缺这100块钱啊！拿，让人看，你拿回去，让人看着还以为我怎么着呢？那狗证您给我得了，我是跟人借的。你说我怎么说你？你这么大岁数了，含着不含着呀？警察被缠得受不了，就把狗证还给了他。二哥拿上证，赶紧还给了小丽。看二哥还不死心，小丽语重心长地劝他：“你那破狗根本就不值5000块。我跟你说，你花300块钱上狗市上买一条去，比卡拉的种还纯。算算，狗是不怎么样，可是时间一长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家亮亮对我都没那么热情。我这回家门一开，卡拉准那儿迎着。这么说，从单位到家里，全算上。”我每天得变着法儿让人家高兴，只有在卡拉那儿，
他每天变着法让我高兴。说白了吧，就是说只有在考拉那儿，我才觉得我有点人样。他二哥这么直着，小丽决定帮他一起找。他动用自己的人脉，先联系到了保卫科的肖干事，干事不在，就帮他们联系到了王调度，调度又把他们介绍给李司机，几经周折开到了开公交的李司机，司机让他打一通电话，又联系到送狗的老冯。过了一会儿，这事儿他勉强也办成了，只可惜卡拉变成一只英国纯种狗。二哥不是为了要狗，他只想找回卡拉，于是追上去想问个究竟。见二哥不识好歹，老冯又把小狗要了回去，他实在没办法，还是花钱解决这事儿吧。为了办狗证，他早就开始存钱，现在也只存了1500块。他回去找老婆商量，看能不能将家里存款拿出来用用，结果换了一顿嘲讽。咱这5000块钱，你多长时间你算过吗？3年，换一条狗，这值吗？这楼里养狗的人多了，你挨家挨户的问问，谁家会这么干？不就一条狗吗？这么大的人了，就没点别的追求。但此时距离下午4点只剩下4个小时了，5000块换一只小土狗。玉兰觉得老二疯了，但老二很坚定。他拿出自己攒的1500块私房钱，让玉兰凑个5000去办一张狗证，把卡拉领回来。玉兰却把心思放在了婆婆上面。最近老太太的房子前面盖了栋楼，挡住了许多家的阳光，这里面恰巧就有一名律师，他领着大家起诉了开发商，获得了一笔赔偿款，老太太自然也有份，不多不少，正好3000块。老二一听火了，自己都一把年纪了，怎么能舔着脸去找老母亲要钱？他直接否了玉兰的提议，还吵了起来。家里家外，我他妈还像人吗？明说了吧，你这么舍不得卡拉，是不是那姓娘的送给你的？说那干嘛？玉兰之所以这么生气，也是有原因的。一方面，他认为老二之所以那么在乎卡拉，是因为卡拉是杨丽送的，两人的关系并不单纯。另一方面，玉兰也摆出了最实际的理由。这些钱你得吃饭，孩子得用他上学，有了病得拿他瞧病。玉兰直接把存折拍在了桌子上，里面有3万块钱，是家里所有的积蓄，孩子上学，老人看病，办事救急，全都指望着这点定期存款。现在玉兰把它拿出来，究竟要怎么用，让老二自己决定，而且这钱一旦取出来，利息可就没了。老二也不是不明事理，一根黄瓜下肚，他咬牙说了句好了，不要了。夫妻俩的感情这才缓和了些。这时玉兰意识到儿子小千一直没回家，他让老二去学校看看，结果老二在路上看到一个宠物市场，他又想起卡拉，便决定去逛一下，还买了只和卡拉很像的狗。可事后一个女人告诉他，那狗身上的颜色都是染的。老二傻了，他跑回去找狗贩子理论，却发现他们早就跑了。老二只能无奈地坐在地上，吆喝着卖掉手里的狗。结果刚坐下，警察就来了，将老二和其他狗贩子带上了警车。正巧警员小张坐在副驾驶，他认出了老二，了解情况后便将他放了。老二有些郁闷，这儿子没找着，反而让人骗了300块钱。老二不敢再耽搁，急忙跑到学校去找小千，可小千不在学校，连班主任都不知道他在哪里。老二寻思小千可能是去了奶奶家，便转身去了老太太家里，发现小千依旧不在。跟母亲寒暄几句后，老二看着前面的高楼，想到了母亲手里那3000块的赔偿款，他有些心动，但终究是忍住没提钱的事儿。之后老二往家走，发现杨丽正在楼下等自己。杨丽告诉老二，自己又托人找的关系，得到了警局那边的承诺，他们一定会把卡拉还给老二，他只要在家等消息就行了。老二放下心回到家，玉兰听到老二没找到人，就开始担心起儿子来，现在找了一圈都没找着，夫妻俩只好选择去警察局报警。男人的儿子丢了他不急不慌的，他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被抓走的狗上。老二刚进派出所，就看到笼子里的卡拉，他急忙跑过去抓了把狗粮喂他，把儿子的事抛在了脑后。看着眼前的卡拉，男儿动了歪心思，他想把卡拉扔到墙外面，然后自己再翻墙逃跑。他小心翼翼地抱出卡拉，正要行动时，却被所里儿子的叫喊声叫停了。老二冷静下来，将卡拉放回去，转身朝儿子走去。小千被关进派出所这事儿还要从中午说起，他答应了帮同学胖子平事儿。放学之后，黄毛提着车去追胖子，小千趁机把自己的车一横，直接绊倒了黄毛。他提得很快，摔了个粉碎性骨折。黄毛的家长很强势，嚷嚷着要把小千告上法庭。老二不听儿子的解释，只是毫无底线的给人赔礼道歉。他掏出1000块钱
点着脸求他们放过自己儿子，这事就算私了了。可对方依旧不同意，坚决要上法庭。小仙是看不起自己父亲的，他觉得老二就是个窝囊废。为了表达自己的不满，他听着韩国组合的歌曲，穿着不伦不类的宽条裤，以示自己和父亲的区别。老二也看不惯儿子剪掉他的裤子，不关心儿子回不回家，觉得去学校找儿子还不如找狗重要。父子俩针尖对麦芒，谁也不服谁。老二正要继续赔礼道歉，外面却传来卡拉的叫声，是拉狗的车来了。虽然有杨丽的承诺，但是老二还是忍不住出去看了一眼。看着卡拉被装到车上带走，老二心里涌出一股子失落。杨丽没有骗他，当天晚上卡拉就被送回了老二家中，而老二在第二天一早就跑到了派出所，花5000块给卡拉办了狗证。这笔钱的支出无疑会让老二的生活过得更加艰苦，而小千的事儿具体是怎么解决的，故事最后也没有给出答案。或许在老二的心中，他和儿子都还不如一条狗。老二说过，只有在卡拉面前，他才觉得自己有个人样，他本就是个活生生的人，而所谓的人样竟能让他如此满足。影片中老二总是穿着大一号的衣服，眼神呆滞，胡须蓬乱，佝偻着背，一副畏畏缩缩的样子，脸上的肌肉不由自主地抽搐着。整部影片时长100分钟，老二在第21分钟才出场，编剧连个大名都没给他，可见这个主角有多窝囊。他花5000块钱换了个红色的小本，但也许他换回的是自己在现实生活中难以找到的尊严。在皆大欢喜的结局中，老二重新找到了自己的精神寄托。他虽然依旧潦倒失意，但他也像极了每个为家庭负重前行的中年人，踏实隐忍，追求力所能及的幸福。在故事的开头，也许人人嘲笑老二，可看到故事的最后，也许人们已经开始自嘲自己何尝不是老二。谢谢您的观赏，下次再见。